乾隆、爱新觉罗弘历，这是大家耳熟能详的清朝皇帝，自诩十全老人，五稀天子，号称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而且还是一位和蔼慈祥的皇阿玛，更是多情善变的大猪蹄子。再借由清宫剧的大肆歌颂，着实让这位皇帝火遍大江南北。这个皇帝非常喜欢文艺，甚至为之着迷。如果要给他写关键字，我们可以借鉴以下之类词语：弹幕始祖、十全宝宝、盖章狂魔、文物毁灭者、农家乐审美、大猪蹄子、爱新觉罗牛皮癣、文物标记达人、远古弹幕大师等等。这是一位对中华传统文艺走火入魔的皇帝，他一生共写下了40000多首古体诗，全唐诗中2200多名作者才统共写了48000余首。乾隆帝一个人呕心沥血就完成了一部全唐诗，按照一天一首的速度，大约需要136年才能写完。可见我们的乾隆帝在文学方面是多么的高产，其中的代表作便是《飞雪》。乾隆有一次跟大臣们在湖边游玩，正值漫天飞雪，乾隆诗兴大发，张嘴就来，一片一片又一片，两片三片四五片，六片七片八九片，然后突然吟不下去了。纪云见皇帝陷入了尴尬，立即补救道：“飞入芦花都不见。”这也是乾隆所作诗当中唯一被选入小学课本里的一首诗。除了文学方面的成就，乾隆还特别喜欢收藏名人字画。本来嘛，收藏家在书画藏品上盖个章、提个跋是很正常的事情，也是一件风雅之事。但我们这位皇帝风雅的有些控制不住，不管是哪个大师提的词或是画的画，只要他觉得好，就随手啪啪两下盖上自己的印章。根据乾隆保守的记录，乾隆皇帝的印玺就高达1800余枚，所以故宫里几乎所有的藏品都没能逃过他的到此一游。被宠幸最多的便是王羲之的《快雪时晴帖》。王羲之总共写了28个字，却被乾隆题字70多次，盖章170余处，等于说乾隆每鉴赏一次都要盖一次章。除了王羲之，王献之的《中秋帖》同样也没能躲过这位皇帝的临幸，一共30多个字，十全老人一口气戳了80多个大印，太吓人了。别人都是在小角落里盖个小章，乾隆可没那么小气，皇帝的盖章自然不会像普通人一样，我们的乾隆皇帝是哪里明显就在哪里盖章，生怕别人看不见。留白越多他就越浪，一般喜欢的作品他只会盖一个章，比较喜欢的嘛，盖上2个或多个，碰到特别喜欢的那就惨了，不仅要盖10个戳，题字那也是信手拈来。快雪时晴帖原本一张小小的帖，硬是被乾隆写上了10000多字的观后感，画卷被强行扩大到 5.5 米长，有时候词穷了干脆来个神字，这简直就是神经病的神。后来有一天，乾隆觉得自己提的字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多，也认识到这样做可能不太好，他做出了一个痛苦的决定，要求自己以后不再往快雪时晴帖上题字了。于是他就把这个想法写在快雪时晴帖上，告诫自己以后展完亦不复题时矣，然后再盖上一个大大的太上皇印。你们以为乾隆只是爱字，作为皇帝他爱的可就多了，除了盖章，碰到喜欢的字画不得来两句抒发一下情感啊。首当其冲的便是皇宫望的《富春山居图》，留白处变成了他的地盘，全部被乾隆写满了观后感，玉题、玉跋、玉记等布满山水树木，甚至是山坡山顶的任何一个角落。万幸的是，乾隆疯狂提拔的却是《富春山居图》子铭卷，真迹《富春山居图》无用诗卷逃过一劫。原因是乾隆帝觉得无用诗卷那是个赝品不屑盖，结果赝品却被盖得面目全非，最后心满意足地写下以后展完亦不复题时矣。还有一幅狮子林图，是元代著名画家倪瓒的作品，乾隆推崇备至，在画卷前后题词13次，共计2000多字，愣是没看出这是明朝的仿品。乾隆要是生前知道此事，不知道会不会龙颜大怒呢。另外我们这位皇帝还特别喜欢赵孟頫，其中赵孟頫的人骑图，人家本来一人一马，笔墨公文简约，到了乾隆手上大手一挥，密密麻麻的印章把整个画面全部包围了起来。还有什么鹊华秋色图、二阳图、水村图卷、红衣罗汉图、秋娇饮马图等等，都难逃毒手。唐朝画家韩干以唐玄宗喜爱的坐骑赵叶白为原型，创作出赵叶白图，乾隆为了表示很喜欢这幅画，大方地赏赐了50多个不同的印戳，
这匹马都被戳得头都差点抬不起来。当然，天天这么看大师的剧作，总要临摹几下吧。于是乾隆临摹了赵孟跳的《听草文渊图》，临摹的结果还卖了1200万，比赵孟跳的原画还值钱。看看这张临摹的鸟眼睛，还带双眼皮的。赵孟跳的《红衣罗汉图》也被临摹的感觉怪怪的。还有李迪的《基础带四图》，小鸡硬是被画成了鸽子。还有一幅乾隆为祝贺母亲慈宁皇太后80寿辰时原创的多路图。我不是美术专业的，看不懂好坏，但就是觉得这两只鹿挺好玩的。另外，乾隆的鉴赏范围并不只限于书画类，瓷器方面的造诣也是拿手好戏。故宫收藏了一件历代流传下来的宋汝窑瓷器，宋汝窑三足洗。这只汝窑三足洗通体布满了天青色的釉面，釉面有细碎的自然开片，透出一股古朴典雅之美。乾隆皇帝得到这只汝窑三足洗后非常喜爱，为此还特意作诗一首，并命工匠将他所作的诗刻于这个器物的底部。在90多件汝瓷传世品中，有22件瓷器被刻上了乾隆的御诗，总共刻了15首。还有这个东汉时期的绿釉陶壶，乾隆让人把他的诗刻在上面，结果壶上本来的一层绿釉就被破坏了。中国历史上一共有408位皇帝，而珍贵书画必留印记的唯独乾隆一人。虽说乾隆是一位帝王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但你这存在感刷得也太过激烈了，这不是点赞和发弹幕啊，他这是在存世孤品上直接加了大大的水印啊。而这么一位对中华传统文艺走火入魔的皇帝，却掀起了中国历史上最严重的文字狱。为了编纂《四库全书》，却尽毁图书3100余种，7.9万卷，3.6万册。中国几千年来的智慧结晶半数以上被毁，岳飞《满江红》里的名句“壮志饥餐胡虏肉，笑谈渴饮匈奴血”被硬生生改成“壮志饥餐非食肉，笑谈欲洒银枪血”，这叫什么玩意儿呢？然后大兴文字狱，内阁学士胡仲藻写了句“一把新长论濯清”，在清朝国号前加个“濯”字，实在大逆不道。胡仲藻最后被砍头了。这种莫名其妙的谋反还有很多案件。你真的很难把大兴文字狱与挚爱艺术的乾隆皇帝联想在一起，也难怪生前作画1400多幅，作诗4万多首，而流逝的却少之又少。这里面不单单是造诣的问题。